太平洋2023原民联合丰年节即将在7月21号到23号在花莲县立体育场旁的德兴大草坪热闹登场。除了花莲市各部落族人加紧练习，吉安乡各部落也不落人后一起练习。乡长游淑珍特地前往探班，并加入了练习行列，并准备了茶水来慰劳大家，期盼到时候乡亲们可以一起在镜头前展现花莲人的热情还有魅力。太平洋2023原住民族联合丰年节即将在7月21至23日与花莲县立体育场旁德兴大草坪热闹登场。吉安乡各部落也把握时间加紧练习今年的大会舞。乡长游淑珍12日晚上把握时间前往希望公园广场，为练舞的乡亲民众加油打气。萨吉勒门的尼达萨伊泽任，迎接112年联合丰年祭以及部落传承的丰年祭来临，我们进行了大会舞以及原民舞蹈的训练，在希望公园，也欢迎有兴趣的乡亲一起来共学。希望我们在原民的部落文化的扎根、艺文的分享，我们无分你我，无分族群，大家一起来共学。当然，21、22、23要带来精彩的一个联合丰年祭的展出。我们也希望部落文化代代的传承。今天看到大朋友、小朋友以及银发族的好朋友都一起聚集在希望公园里面，迎接我们部落的希望崭新的作为。欢迎大家更期待我们每一次的一个文化的巡礼，在这里邀请大家一起来共学哦。在老师的带领下，大小朋友舞步是越来越熟悉，包含游淑珍也一起加入共舞练习的行列，并提供茶水为夏日晚上的练舞民众补充能量。期盼透过花莲观光盛事，让原民部落的文化持续扎根，不分族群在丰年节中欢乐舞动。记者蒋邦彦，吉安乡报道。